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实招聚焦。18号，川普呢，今天大概下午三四点钟吧，3点多钟，川普的消息就比较多了。跟我们当初最早的2年前吧，跟大家分享概念差不多。川普说要重新返回 Twitter 跟这个 Facebook 和 Instagram。那实际它内容呢，最先爆出来是 NBC， 就是美国左派国家广播公司，那是极左的一个媒体。但是呢，它的报道的基础是今天上午的时候，川普的律师团队，川普的应该是竞选团队，因为他已经登记来竞争2024年美国总统嘛，所以他有他竞选团队，他竞选团队已经写信给这个Facebook 的老板埋汰，写信给埋汰，要求埋汰呢必须对这个川普的 Facebook 账号跟 Instagram 账号呢要给就是松绑，就是你的处罚已经不合理了。so far 到现在一切都是不合理的，所以你就应该是解除你的禁止令。那这个态度就比较明确了，就是说川普的态度就是说他要使用 Facebook 跟 Instagram。 在此之前大概2个星期左右，有消息说 Facebook 要逐步解封川普的这个账号。但就这个问题呢，比较麻烦，就是川普有一个有一个真相社会，那很多看我节目的朋友也注册了真相社会。那真相社会里面牵扯到一些融资的问题，就是真相社会在一开始出现的时候，它有比较艰难的一个过程。那川普自己是生意人，所以他就在真相社会的本身的就川普自己成立的公司，然后又跟这个世界数据是一家上市公司，但它规模很小，所以就以这种空壳公司的概念来进行合资，借助空壳融资来成立真相社会。那包括它真相社会的一个 Plus， 就是包括上电视啊，这些都是它的计划中，都在它的这个 proposal， 就是它的那个计划书里面。但是在它计划书里面呢，当时一开始就弄了10几个亿。那数字公司呢，股票呢从9块多涨到了100多块。所以这是我们当时看到的故事。但随着时间的推移，特别是这个马斯克购买了推特之后，那对川普来讲是非常大的压力，非常大的压力。那概念我们跟大家解释过那概念。那真相社会呢，我们看到它的局限性，就是川普从一开始的设想，以及对社交媒体的本身的就是它的技术基础的一些支持，它是很专业的技术支持。那它在一个这样的公司如何能够发展成那么大的一个公司，它的中间走这个路呢，我们并不清楚川普当时是怎么设想的，或者说川普怎么希望在多长时间达到类似 Twitter 那样或者 Facebook 那样。所以这是他自己的技术问题。so far 到现在我们后来知道他做不到，其实真相社会做不到。那真相社会做不到， Twitter 又被那个马斯克这么一买，然后 Twitter 把这个账号这么一放，那就完了，基本就把真相社会就给压了。那我们现在看到基本真相社会就被压掉了基本我没有查数字公司的数字世界的本身的股票是多少，但它的发展余地基本没有什么余地。你可以从川普的在真相社会的账号的基础上，他有多少 follows 就可以看出来，就是他一直维持在400多万450万吧，他再也上不去了，就没有了，其实是没有了。那而在推特上呢，明显的就活跃了，而推特上的活跃的本身跟马斯克购买之后遇到的很多麻烦，就是推特本身内部的问题显现出来，相辅相成的。说句心里话，是相辅相成的。因为他想保持推特运作呢，他是什么钱多
大钱小钱都收了，大钱小钱都收了，很显然跟大的公司离开 Twitter 有关，所以就这么一个交错，是这么一个交错的过程。那川普很显然在真相社会上，他因为融资和一些很多散户是冲着川普购买了数字公司的股票，他在法律合同上一定有很严格的。原来有一个说法，就是川普必须在所有的内容都要发布在真相社会上12个小时之内，12个小时之后才能转到其他社交媒体上。所以川普在使用这个问题的时候呢，他会我以为会非常小心的非常小心。他肯定，他一而再再而三表示他不会离开真相社会的。但如果他比如说他要在真相社会发表东西之后，然后再转到 Twitter 上就我个人看法，只要他往 Twitter 上跟 YouTube、Facebook 跟 Instagram， 就目前状况，他只要往上转，那真相社会东西呢，基本就失去了它的基础。我以为失去了基础，因为这是不可量，就是完全不可比的一个东西。那这就是目前的状况。而他想躲开呢，那我们并不清楚，如果他真使用了 Twitter 和 Facebook 的话，在法律上他将如何面对众多的购买他的股票，然后那些股票又赔钱了很多人买了股票赔钱了。如果川普再有这样动作的话，那就对真相社会本身呢，就是一个巨大的一个发展的威胁。他将如何处理这样法律 case 不清楚，因为很多散户，我相信这是一个很棘手的问题。如果只要川普在合同上签的越为了推动真相社会越使劲的话，那这个扣套就越紧，所以相信是这样的。但是如果从竞选总统的角度来讲，他一定要回去，他就so far到现在他一定要，他没有什么别的出路。所以这篇文章报道当中的基础基本上就是这个基础，他的团队写信给了 Facebook 跟 Instagram， 然后 NBC 呢又去转述了说不同人的说法，就是与川普相近的一些内部消息吧，转了内部消息说川普会回到 Twitter， 这个其实不是一个太多的新闻。那不是太多的新闻，原因就是说，他如果写信给了 Facebook， 那他就已经准备好要回 Twitter 了，因为他们状况是一样的，所以这是很简单的。大概在报道当中，他提到说有几个星期了，川普在讨论如何开始回到 Twitter。这是一个话题，说句心里话，这是个话题，这是个课题。而他回到 Twitter 的第一条推文应该是什么？那这些都在讨论了，我相信这些会有的。我个人也相信，如果他立志要拿下2024的话，现在是进入2023，那他是应该这么做，因为无论从共和党内部和今天我们看到的拜登，就是他的竞争对手民主党的所作所为，在 Twitter 已经拥有自由言论的背景之下， Twitter 是拥有了自由言论的背景之下，那从政治需求上来讲，川普竭尽全力要打击这个拜登也好，或者民主党也好，那他必须拥有他的影响力。那主流媒体依然在抱着他原来的风格，那其他的这个我们说的右派的媒体，川普呢反正基本也不太待见，骂完这个骂那个，骂完这个骂那个，所以基本上是这么个状况。那因为经营的问题，比如说我们今天看到华盛顿观察者报已经全都收钱了，全都封锁了，一切都收钱了，所以这样的相对规模小一点的媒体也开始收钱了。而影响比较大呢，比如说这个福克斯新闻网、纽约邮报，那这样的媒体呢，他们还是敞开的，所以但是呢，他们又都归默多克又跟川普之间呢已经出现了隔阂，所以这是一个很交错
很交错的，甭管是利益，甭管是这个，那川普必须要的声音，有一个发出声音的平台，又有着足够快速的影响力，就是在一定时间内的最大影响力，就像买一辆汽车似的，它必须在多长时间能够，就是它起步在几秒钟可以达到每小时100公里。起步几秒钟达到每小时100公里，这是对于一个政治问题，对于特别是这种在竞争过程中出现冲突的时候，那是一个很关键。所以我个人看法，应该说，川普应该没有什么可讲的。川普返回去呢，只是一个时间问题，只是一个时间问题。那后来马斯克就回了一个内容，就是马斯克呢在看到这篇报道之后，马斯克就说，那到底这个拜登政府将会如何反应？他说这难道不是一个很有趣的问题吗？马斯克又掺和进来了，因为马斯克放出川普的账号，对 Twitter 的这个商业促销作用非常大。那他后来又放出了包括这个各种档案，推特档案在一开始还 OK， 那现在再放推特档案，大家也就这样，没有都麻木了，因为那些东西得不到政府的回应，对吧？得不到政府的回应，这个东西就 OK 了，放出来知道有这么个真相，所以你就没办法在人的层面上求得更多的一种效果，甭管是正义的效果、真相的效果，还是这个商业的效果，没有。确实没有，所以 Twitter 本身呢，他当然知道是跟今天的美国政府对立起来，所以他就提到说，我很想知道美国政府是如何反应。然后他说，他们很可能会把自己政府的机构、联邦机构呢武器化来攻击 Twitter。那因为如果川普这么来的话，川普在真相社会申诉的一切，就是对2020年美国选举的申诉，对吧？而川普现在有了民主党的、共和党的，有了这个众议院的共和党的明确的支持，那这一份支持给他支持力量就是完全不一样了，跟前2年的概念不一样，而这一份支持一直持续到美国选举，所以so far到现在他的支持度是非常大的而且让美国再伟大的人呢进入了众议院的非常重要的2个机构，所以这是一个很有趣的。那当然，作为马斯克来讲呢，他又参与政治，又不会在政治的他自己做不了什么，因为他自己是出生在南非，他没有资格竞选美国总统。但是呢，在这一份氛围当中呢，他一定要让推特的影响力独一无二，所以他为了让推特的影响力独一无二，只要川普回到推特，开始在推特上发推，那马斯克就赢了。其实是马斯克赢了，那川普呢，又是因为他不得不需要，所以是这个命运的问题，其实是这样。人们在讨论来讨论去，肯定是寻找一个最大的，就是关键你要什么，然后最大的利益化，最大的可能。所以这是一个命运的过程。那我相信，对真正可以看到川普当初的做法，川普当初对命运的判断，也是相当不容易。否则的话，他这么讲吧，如果他早知道马斯克有这种氛围的话，可能就不一样。当然说涛哥你说的就是废话，没错，这就是废话。对吧？这就是废话。所以当这样的故事发生的时候，你就知道我想说的是人的局限性人的局限性，这是肯定的，这是暴露无遗的。人说那什么意思？没什么意思。这个世界只有弥赛亚弥勒在重世，来到人间，才能出现根本性的转变。